自我介绍一下，这个身边的朋友叫什么名字？建耀，我姓林。建耀，林建耀啊，马六甲的。那你是从事什么行业的？我是自己做一个小生意，做这个花生包。哦，还有我们各位美女。大家好，我就是方 Kevin。Hello，OK，、okay, 今天我们要访问的对象是就是我这位帅哥啊，林建耀。OK， 他是做包的。OK， 在马六甲是一个历史悠久，四十几年了，四十七年的老字号，宝古早味的包啊。啊，这个就是这个宝古早味包，非常的好吃。刚才我试了 ，OK。所以今天是遇到建耀，是就知道他用了我们公司的 Aura Bands， 有很好的见证。所以想问一下啊，阿耀啊，其实你是怎样接触到我们公司 B 的这个 Aura Bands 的呢？就是我身边这位美女认识到了，介绍给我的，她知道我有这个状况。OK， 像你还没有接触这个裤子之前，你身体上是有哪类似的状况，什么问题？我的腰酸背痛，直到脚板痛。每次睡觉起来的时候，不可以马上下床，要躺在床差不多整几分钟后，然后是拐着脚慢慢上厕所，很严重性的。这几年里面，我一直花钱到处去求医啊，看中医啊，看西医啊，给人家推拿，都没有效果。反正你是为什么会导致到你这个问题呢？工作上。我听说你工作，因为你做包嘛，一天至少要站八个小时，不是工作八个小时的嘛，是站八个小时，对吗？对。所以就是长年累月导致到他有这个问题啊，然后也是去到处去找医生啊，找治疗的方式都没有看到一个很好的改善。然后你穿了这个耳罗边过后，穿了多久，在你身上起了什么良好的反应？穿这个阿罗拉班过后，短短时间应该是8天到10天里面，我已经看到效果了，腰酸背痛没那么厉害了，已经减轻了，然后我直接可以马上下床走去厕所，而且脚板没那么痛。哇，听到吗？8天到10天的时间啊，就有那么好的改善了，已经没有那么痛了，而且起床的时候是可以立刻趴下地走了，因为之前他都不能了，要等3到5分钟，还要用脚尖慢慢这样子走啊，他才可以平常的走路了，现在已经不需要了。而且我听说是除了这个改善过，你甚至做包的时候都好像没有以前这样累了嘛，但这对，而且我之前就是因为工作上压力，导致到我4年一天睡2个小时到3个小时，我就起来过后我就全部在睡。哇，这样子呢，你有精神吗？完全没有精神，真的很累很累。那么现在穿了过后，现在的睡眠是怎样的？已经改善了，我已经可以直接睡6、7个小时，完全没有起身都可以。那真的是改善睡眠品质。你看之前真的是因为工作压力啊，导致到是每天睡2、3个小时就起来不能睡，经过穿了 Aura Band 过后，现在能够睡6、7个小时，真的是有一个充足的睡眠，改善了睡眠品质。还有吗？还有什么好消息吗？之前就是严重了过后，我不能够站住1分钟都不能够啊，或者是我不可以走 shopping 啊，不可以去走巴什么的嘛啊，5分钟我就要找医师做了。OK， 怎样做？是就是说你痛的时候，甚至你要站1分钟都不能，因为腰很酸很痛啊。然后现在？现在前几天我才走那个巴什么的嘛啊，走20分钟没有事情。你看。啊，腰之前就是因为工作伤啊，关系是伤到了自己的腰，他是有时甚至痛起来了，要站1分钟都不能的，知道吗？现在呢，穿了这个耳罗边过后啊，去走巴士马拉松可以走超过30分钟嘞，是不是很棒嘞？还有吗？真的是太好了，要什么？太好了。目前还想不到有什么好了，这几样东西真的是改善到我整个人已经开了，我完全开，我真的很开心，很开心。我还听说你还投资了袜子跟什么？石头给自己哦，很好很好，期待你在穿了袜子后再给我们一些更好的见证。OK， 好。